好，接下来咱们继续往下去说。那我们现在来去看一眼相对应的这样东西。咱们接下来再来看什么东西呢？就是关于这个排序，我们把它补充完了。补充完了之后，再来往下去走的话，应对应的是什么东西呢？就对应的是关于我们接下来是不是就可以去处理这个分页的部分了，配置了吧？那这个分页的这个配置呢，我们之前在这个讲这个 circle argument 的时候呢，没跟大家说。那接下来呢，咱们就开始来去说关于分页的部分了。那关于这个分页这部分的话，那它是在哪儿呢？Django 里面的分页还有没有印象啊？ Django 里面的分页，它是一个 paginator 吧？ paginator， 它是那么一个东西。然后呢，在进行构造的时候是要你传参数吧？传什么参数？传已经查询出来的那个结果列表吧？是不是把列表传过去啊？但是在 SQL argument 当中，这个分页就不太一样了。它不是说让我们先把数据都查出来之后，然后再把那个结果给它放到这儿，而是怎么去做呢？就是说直接在这里面 order by 之后，我们之前说它实际上是跟的还是一个查询语句呀，对吧？我只有在后面跟上点什么 all 或者点 first， 是不是才能把数据查出来呀？答案是在这个地方了，相当于我不需要在 all 当中查询，而是说直接在你们形成那个查询语句的后面跟上那个所对应的 paginator。跟上那个东西就可以了，所以这是关于这样的。那跟上这个 paginator 的话，接下来咱们来看一眼相对应的。咱们看一下，这是在数据库当中，然后呢，数据库的基本操作，这里面有相对应的。你看一下，就是关于这个地方。然后呢，我们需要直接把它放到哪儿呢？你放到 all 或 first， 放到这个地方同级地方，也就是说放到这个 paginate。我在你是写错了 ，paginate 没写错。然后呢，那接下来就是关于这点，你加上括号之后，它代表是说又把分页的那部分逻辑给你补充上。然后呢，给我们返回什么东西呢？给我们返回出来的是一个 paginate 的对象，这是关于这样点。那我们要拿到一个 paginate 的一个对象。比如说把我们拿到东西也把它叫做 paginate 这么一个对象，我们把它拿过来，然后呢，你要注意这时候的话实际上还没有进行的是数据库的查询操作，而是说它仅仅是把分页的那一部分逻辑给补充上了。那接下来我们再来看一下，我们再来往下去走的时候要来去提取数据了。要来去提取数据的时候呢，才真正的意味着说是进行了分页的查询了。所以我们先来看一下，那咱们怎么进行呢？先开始去处理分页。上面加上这句话的时候呢，我们把这个后面给你补充上，都是把分页的逻辑补充上，然后呢拿到的是一个分页的对象。那我们再来做的工作呢，就是直接去通过分页对象来去获取当你要去获取那个页的数据。所以我们现在来看一下，那我们怎么操作呢？直接分页对象当中会有一个相对应的那么一个方法，是哪个样对应的方法呢？咱们来去看一眼相对应的，是叫做这样的一个配置这样的方法。然后呢，我们去通过这样的对象来往外去拿取这样的数据值。那你现在来看一下，通过这样的配置方法往外去拿取这样的一个数据值的时候，我看一下，我应该是没有。我们去看一下，我们应该是没有记错。拿到是这样的东西。是关于这样东西，但是不是在这里写错了，不是关于这个配置，而是关于这样的什么东西呢？关于的是说你通过加上配置方法之后拿到是一个对象，然后呢在这个对象当中里面会存在着一个 item 的一个东西，不是那个 get 方法，不是那个配置方法，是这个 items 这个东西拿出来的是关于那个分页的数据了，
是关于在这个地方。但是我们看一下，通过这个对象直接拿到数据的时候呢，那你到底是按照什么样的方式进行分页呢？你每页有几条，你取的又是哪一页？所以这时候呢是需要说明的。那那一页说明的话是在哪呢？就是在你这里面给它进行上补充这个 page net 的时候，你要给它去填充那样的操作了。所以相当于我是在这个 page net 这个方法的时候呢，去说明每页几条数据，我当前获取的页数又是谁。所以那如果说关于这样的参数的话，咱们怎么可以去记呢？你就可以直接找到里面的东西，咱们就可以相当于这么看，我可以通过这样的一个 house， 然后呢点 query， 然后你直接把这个 page net， p-i-g-i-n-a-t， 然后呢加上这样一句话，然后呢把它点进来。点进来之后你看一下，这是关于它所源码所对应的，这是调用这个方法之后会给我们返回出来每页所对应的这样数据了。它当中要求我们在进行调用的时候呢，传参数，先传一下你当前获取的页数是谁，然后呢 core page 代表是每页有多少容量，也就是说它按照多少的方式进行切分。第三个参数 error out 呢，代表的是说这样的一个错误输出，也就意味着说有可能你给它传的这个 page 这个参数呢是不合法的，明明最终按照你的指明的容量它可能只有10页数据，但是你给它传的页数是传了12页，那这个12页是肯定不存在呀。所以那对应的地方就是说 error out 默认为 true， 就代表如果不存在的话，它会给你抛出异常，或者说给你抛出一个看一下这个 about 404返回一个不存在的东西。那我们实际上不想让它抛出404，而是说我们自己要做处理，那我们就可以把它这个 error out 呢给你改为 false， 给你关闭掉它自动的错误输出，而是由我们自己来进行处理的。所以这是关于这样一个操作了。那也就是说我们要进行构建的时候呢，需要把这个 PageNet 所需要的这个参数给你补充进来，所以在这里面要去补充参数。那这个补充参数的话，就相当于我再去补充 order by 的时候，是不是实际上是把分页补充进来了。那所以我们可以怎么办呢？我们可以直接把这个地方呢给你往下放，因为我们已经知道了实际上放到这一步的时候呢，它已经是一个结果值了。是不是结果值呢？是 SQL argument 的查询对象。那好了，我们在这里面就直接把那个查询的语句给你放到这儿，相当于这是房子一个 query 的查询，这是查询的这个语句前期的部分，是这样的查询。查询之后的话，然后呢这里查询条件之后，我们再给它去补充对应的那样的一个条件 query 里面呢，我再给它进行补充分页，就是说 page net 补充上的分页，然后呢在分页当中我再来去把刚才所对应的数据呢放过来。那通过这样方式的时候呢，拿到的是一个 page data 的，也就是说当前页面的那个对象 page 那个对象，给它把它的 obj， 这种刚才说的 page 的这个方法会返回对象，然后呢返回对象之后我再来去获取里面的页面数据。所以咱们现在来看一下，我通过这样方式要给你补充上这个分页了。首先要传那个参数呢，按照他所说的第一个参数呢是 page 等于多少，所以呢它的参数就在第一个，咱们也给它指明吧，就相当于 page 应该等于多少呢，要指明的就是我当前获取的这个 page 页数吧，是有啊，所以把它传过来。然后呢第二参数 core page 代表的是每页有多少数据，每页有多少数据呢，咱们就可以去在常量当中来去进行指明了。所以我们再来看一下，我带你去常量里面去添加一个数据，就相当于是房屋列表页面每页数据容量。那咱们可以去写一下，比如说就是 house 对应的 list， 然后呢 page 对应的容量 capacity。 比如说我现在那个数据呢，看一下我数据库当中一共已经添加了6条测试数据，所以呢为了咱们测试方便的话，我们去选几个呢，每页2条。好，把这加上这，加上这之后的话，回过头来咱们就可以带着去进行操作去使用了。 constants 当中刚才写的这个是 house 的一个 list page capacity， 我按照这样方式来给我进行分页。那分页之后的话，还让我们还说了把这个 error out 我要给你改为 false， 不让你自动的给我进行错误。这是关于这样一点，我们把这个参数来去写一下，当前页
当前页数，然后呢每页数量，每页数据量，然后呢后面是错误输出，自动的错误输出。好，这是关键点。那我把这个对象拿到了，拿到对象之后，那按照刚才我们所说，如果你想要去获取这里面的这个数据值的话，是哪一种方法呢？获取页面数据。获取页面数据的话，就是这个对象当中的 obj 配置里面的 obj 当中有一个点 items。这个方法呢是关于获取页面数据的。如果你想要去获取总页数的话，怎么做呢？配置 obj 当中有一个叫做 pages， pages 呢是关于用来去获取总页数的，就是说它按照我们的分页的话做出来的，按照我们的分页数量做出来的一共有几页，是通过这样方式能够进行查询的。那我们现在来去看一下，当前按照这样方式做完成之后，那先来去处理上面的一个 items。在处理这个 items 的话，我们去想一下 items 当中那对应的是拿到的真实的数据，也就是当于在这个地方呢已经进行完查询，有了数据，有了数据的话，那对应的呢就是拿到的 house 里面的这个查询的列表对象，它是这样的列表对象。有了这个列表对象的话，我们实际上前端的这个页面数据是不是就有了呀？咱们就可以返回了吧，所以就可以直接返回了。但是返回的时候呢，我们说了还得给你转换成字典的方式往回返吧，所以咱们还要给你转换成字典的方式。那怎么转换成字典的方式呢？这个 item 我们先写一下，这应该是 houses 的一个列表的一个数据了。然后呢，后面我们就直接去变它就可以了。那比如说便利之前呢，我还是先给你补充一个空的这样一个对象，空的一个列表，然后呢我去 fall 一下 house， 然后呢 in 这个 house list 当中，然后呢我接下来调用 house 对象里面，我是不是封装过一方法啊，封装过一个 to basic 方法，因为在这里呢你只要去展示基本信息就可以了，所以呢是 to basic 这样的字典，然后呢我给你 c 到刚才那个容器里面吧， houses 这个列表里面 append，直接我碰了一下塞进去，塞进去之后，那相对应的当前的这样数据是不是有了，当前分页数据，当前的分页数据有了之后，那接下来我们再来看一下，这是关于这点，还有就是关于这个总页数了。那我们通常情况下这个总页数呢也会一起的向前端返回，我去告诉你一共按照你所指明的查询条件一共有几页，你在进行使用的时候呢会比较方便一点，所以这个总页数也是我通常要返回回去的。那咱们也找一个变量，这就叫做这个 total pages， total page 总页数是多少。好，现在来看一下，那当前的这个页面数据跟总页数就都有了，总页数这里面也有了之后，那我接下来就可以怎么操作了，是不是就可以返回来 return， 然后呢 json file，然后呢当中我去包含 error number it 里面的 ok， 然后呢再对应的 error message 里面，这是比如说也写 ok， 然后呢再往后走要去包含对应的数据，包含这数据的话我还是放到 data 当中，这里面要包含什么样的数据呢？比如说咱们包含一个 total page， 这是总页数需要传回去的，好放到这儿。然后呢还有一个数据就是对应的房子 houses， 那它的数据呢 houses 也是刚才的这个 houses 这样的一个列表。好，这是关键点。那有些时候呢我们还会把当前的页数也给你返回去，所以呢咱们把当前的页数比如说就是 current page 我也给你返回，那当前的页数呢就是你给我传出来的 page 这个页数。好，通过这样方式呢我们把它去补充完整，这时候来看一下整体的这样一段逻辑就有了。然后呢这段逻辑有了之后的话，咱们呢还是把有一些细的地方去处理一下，哪儿呢？我们在进行查数据库查询的时候，我们发现这里面是从来没有进行过数据库的这个 try except 呀，所以咱们现在给它补充进去。在哪儿呢？首先先来说，在从上往下走进行过日期处理的时候呢已经补充上了，然后呢城区信息的时候呢这里面是不是也补充了，再往下走的话那就应该是在去处理条件的时候呢我需要去查询 order 吧，不是在里面出现问题了，
所以这里面进行数据库查询，那有可能会有。好了，我在这里面去补充一下。进行的数据库查询 ，SE， 然后呢 ，Current APP 里面的 Logger 里面的 Error 去捕获一下异常。然后呢，这里面如果在这里判断出现问题的话，我返回是没有意义啊。所以咱们可以直接 return JSON file 当中的 error number， 这里面是 RET 里面的数据库错误 DB error error message， 也是数据库异常，数据库异常。然后接下来往下再走，再往下走的话，这里面是拿到数据之后呢进行拼接，这里面也是进行拼接。然后呢我们再看一下，在查询 house 的时候，当前到执行到这个地步的时候，你要知道它实际上还没有真正在数据库当中形成的，它只是形成了那么一种查询条件。什么时候才真正的去数据库当查询呢？是当我们去执行这样的 page net 的时候呢，你把参数都已经指明了，然后呢它会给你返回一个查询之后的对象，所以呢是在这里面才真正的进行了数据库的查询了。所以呢咱们在这里面去补充就可以。咱们在这里去补充上，当然的 logger， 然后呢再往下去走，直接返回数据库的异常，咱们在这里写吧 return JSON file 里面的 error number应该是 RET 里面的 DB error， 然后呢还有 error message 应该对应的是比如说数据库异常。好，这是关于这样一点操作。那接下来底下的东西呢已经是查询完之后进行处理了，所以咱们把这段逻辑补充完了。补充完了之后呢，回过出来咱们来去测试一下，测试一下的话，咱们把开这个 postman 开起来。好，我们把它开起来，开起来之后呢，相对应的是使用的是 get 的方式，然后呢对应的是，然后斜线应该是 houses 那个资源吧，然后进行查询。查询的时候呢，我们先来看一下，如果我什么条件都不去跟，那它也会有默认的方式。我来 send 一下， send 一下，这时候呢代表是区域的参数有误吧。我们看一下区域的参数有误，我们来看一下 area id 区域信息有误。哦，在里面是不是那个条件没写呀？我这里面去写错了，应该是上面刚才咱们落了。如果是区域条件有的情况下，不再进行查询的呀，在这吧。这是关于这样的地方。然后呢，这个配置是不是也一样的呀？处理这个页数也是一样的。如果说这个配置是存在的情况下，我们才能进行转换。然后呢这里面在 else 如果没有的情况下，我给你设置为一吧，设置为一。那我们把这个东西去掉也可以，去掉是不是也可以啊？这里面应该是没有出现问题的。原因在哪？如果上面配置没传的话，你说 get 方法返什么东西？返回 none 吧。返回 none 的时候，我在这里面一转换肯定会出现异常啊，一出现异常的情况下，是不是它就会给我设置为一啊？所以咱们这里面进行一下处理，回过头来咱们再来进行一下启动一下，我们再来看一下，那当前是不是拿到了，这是第一页的数据，然后呢数据当中的话 house 里面是不是有两条啊，这是我去指明的，每页只有两条，然后呢总共是有三页，这是关于这点。那我们现在来去看一下，默认它是按照的一个时间的一个新旧程度吧，我们按照时间的一个倒序排序，所以相当于看一下，这是10月30号的，11月11号的，那咱们可以给它去补充条件了。补充是一个什么样的条件呢？咱们在 pair 当中给它往下面添，比如说填充一个这样的个，因为我的订单数据还没有呢，所以咱们测不了订单数据，咱们测这个比如说这个，咱们往里面去传一个价格，也就是 soft key， soft key 当中呢，我按照价格的 price 对应的这样的一个升序，
咱们来算了一下。现在来看一下第一个订单当中的价格呢是120，然后呢这是200。接下来我们再看一下传页数，我配置 P 等于第二页，再来算了一下，那应该是210300。再来往下看第三页，算了一下，那应该是399跟480。然后呢已经一看一下每次不都返回一共是三页，当填入第三页，那我再去翻第四页呢，再来算了一下，看一下出第四页的时候是不是原来就没有啊，所以返回的就是空了，所以是通过这样方式来进行完成的。